你要是能把这一杯酒给喝完，这卡里边的钱你拿走。哎，我操！高主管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不管怎么样，今天我谢谢你，这杯酒我替我爸敬你。哎，不是，少来。不管天边风已起，只想依依看着你。不是，哎，你没事吧？显住手，我跟你说，我后半辈子我啥事都不干，我就专门盯着你。我跟你没完，我跟你讲啊，不是小兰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高主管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是谁？没什么意思，我呀就是单纯的嫉妒。你说你们俩那么长时间有感情基础，你说既然这么长时间了，这该磨没了早磨没了啊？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我仪表堂堂啊，要事业有事业，要浪漫有浪漫，你怎么就看不上我呢？你说他这一个穷小子到底哪一点好？我今天真恨不得这一杯真的是酒，一下就把他给灌趴了，让他好好处处养性。但是我是个君子，干不出来这龌龊事，该骂了我也骂，咱们俩就算两清了。这卡里边呢也不都是我的钱，是咱们公司啊，上上下下那些老员工一块给你凑的。当然了，这里边我的钱居多。不过小兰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是有一点过得不开心，随时来找我，我会一直等。哎，不是，你说话就说话，手给我放干净点。还有你吧，好啊，我会一直盯着你的。你要是欺负小兰，我会随时追过来。哎，你放心吧，我跟你讲啊，我们俩好着呢。我拥抱着